果你过去认识我，知道我是用什么样的态度来面对我的教学，那么今天请相信我用的是更严谨的态度来面对爱多美。我退休之后呢，因为大环境的关系，其实身边有很多的长辈，每天都生活在愤怒、抱怨这个气氛当中，但是我不想让我自己也成为那样子的人。我希望让自己过一个更有尊严的晚年生活。就在这个时候，在1年多之前，我的学生家长他跟我分享了爱多美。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当他告诉我的时候，我会把自己清空，倾听他讲。因为我觉得2个小时的倾听，大不了不要做嘛。但是2个小时也许是另外一个机会，这是我一直以来的想法。当家长跟我分享完之后，隔天开始，我上网 Google 所有跟爱多美相关的资讯，我花了好多的时间去了解。当我对公司做足了功课之后，我也在这个同时，把我家里所有的日常生活用品全部换成爱多美的来体验。为什么？因为所有换来的东西都比我原来买的便宜非常多。举例，我以前用的一瓶养发液100ml1980元，爱多美的养发液200ml $370，我以前用的摩洛哥护发油一瓶100ml $1350，爱多美的护发油100ml $360，那其他的就不讲了。在这个同时，因为做了功课，对公司有相当的了解之后，我知道公司的产品是高 CP 值。但是其实这一年多来最大的感动是来自于我所有相信我加入爱多美的那些消费者朋友，他们给我的回馈。我先生工会的朋友在帮客人做精油的调理，所以他的大毛巾是非常非常的油腻的。这个朋友告诉我说，爱多美的洗衣精加洗衣粉解决了他大毛巾油腻洗不干净的困扰，洗过的毛巾就好像浆过的、晒过太阳一样，他觉得非常的舒适。有一次我去演讲，教导主任来接我，一上车，他马上跟我说："秀安老师，你看我的大拇指都好了。"我心里想，发生了什么事？你忘记了吗？几个月前你不是跟我分享爱多美的护手霜？哦，原来是这样子。还有一个朋友家里开面店，他中午只要没有午休，晚上简直是完全没有办法拖着疲累的身体在工作的。后来他说，每天一包黑莫欣，让他到晚上工作都非常的有精神。这些都来自于我那一群消费者的朋友们主动的告诉我他们使用之后的感受。我有一个朋友，他是单身，他说："秀兰，我一个人一盒大牙膏5条，我要用到什么时候？"我告诉他："没关系，你需要1条还是2条，告诉我，我帮你送过去。"我有长辈的朋友，他跟我说："我不懂电脑。"我也不会用手机订购产品。我说没关系，阿姨，你需要什么，告诉我，我来帮你处理。我会分享这个，其实是要跟大家说，公司有好的产品，它自然会让消费者感动，这些都不需要我们过多的赞词，但是产品会说话。在我的团队里面，除了这一大群消费者的朋友之外呢，其实也有一群想要进一步经营爱多美的
好朋友们。大家都知道，刚刚星光大师也说了，公司有一套非常完整的成功系统，所以我们把朋友邀请进来各地的教育中心一日研讨会，或者邀请他们去参加成功学院，这是必然的，也是必须的。但是各位，因为我有一群比较特别的朋友，所以呢，我们在教学现场讲客制化、差异化，那我怎么做呢？在我们公司的官网影片还没有改版之前，我把胡韩吉董事长以及李生元博士的所有讲题的东西打成了逐字稿。因为我的朋友有的人习惯阅读文字，我就提供文字给他。还有年轻的妈妈告诉我，她想要一边做家事一边听董事长的演讲，我说 OK 没问题，我用中文录成了中文录音档，让他可以一边做家事一边听董事长跟李生元博士的演讲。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他们现在有许多的不方便，一旦他们有机会，他会来到现场来听听公司的讲座。但是在他还不行的时候，我觉得我可以做的就是把我自己准备好，当我的朋友有需要的时候，不管他们是产品的需求，还是想要了解公司、了解董事长跟李生元博士，在我做足了功课之后，我相信我可以给我的伙伴最及时的帮助。那最后我想要用两句话跟大家共勉之，公司的社训，真爱灵魂以及谦卑服务，它不是口号，必须要用行动来落实，与各位共勉之，谢谢大家。